国服西施。各位被西施恶心的同胞们，不要着急，边路之怪来帮你收拾他。公主殿下，你给我保证，我跟你说，公主殿下可别装逼啊！公主殿下，我待会是抓到你了，逮到你了。我操！哦，西施，再见。我马超讨厌西施，我说马超被那西施拉死。你玩西施，我就玩元哥。哎呦，殿下难受呢。小青龙盯上你咯，很好。殿下爱你。西施好恶心，还好我会元歌。